连续高扫。坦克邱建良将自己关在训练室闭关8个月时间，只为霸气出山击败称霸国际拳坛多年的闪电达米特。自邱建良在2018年荣登羽量级世界第一的那一刻，就有数不清的外国高手纷纷来华踢馆挑战，人人都想击败这位中国羽量级王者，夺取世界冠军金腰带。尤其是当白俄罗斯的悍将达米特出战的那一刻，就代表邱建良又要接受一场光辉且危险的战斗。达米特绰号闪电，是白俄罗斯境内最能打的泰拳悍将。职业巅峰时期的达米特不仅仅在国际擂台处于17连胜战绩，还曾与泰拳王子波球血战4回合不落下风。自此人人都以为达米特是最有希望拿到世界冠军的冠军候选人。而且此时此刻的邱建良是现役羽量级世界第一王者。邱建良艰苦训练的8个月时间，就是为了击败达米特，捍卫荣耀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让我们看看两位选手的表现究竟如何。第一回合开始，白色拳套就是中国选手邱建良，黑色拳套就是白俄罗斯选手达米特。对比两位选手的实力来看，相差并不太多，但是达米特的身高臂展可是超出了邱建良太多。邱建良也明白面前的老外相当不好对付，只有一边防守一边后撤进行防守反击，才有机会争夺比分。这么做也能避免让达米特在首回合掌控比赛主导权。我明显看出来，达米特维特斯他整个在肌肉维度上，包括身高臂展上是有着优势的。对，对于邱建良来说，哎呦，这场接腿后的发力是在 ISKA 的规则下允许的。对，我们都知道 ISKA 在这个世界上拥有很多的这个比赛会认证腰带。那么在这个我们著名的这个荣耀勇士的荣耀和荣耀上面，就是 Glory 上面会有很多的选手啊，在 ISKA 的规则下，在这个规则下的持臂抓持内围是不像勇士荣耀控制这么严的。哦，扫踢，两个人互抓持腿，这个动作一般连彩排都很难出现啊。对，而且这个其实我觉得是邱建良也要适应啊，要适应规则。是，在这个比赛规则里，相对我们勇士荣耀的规则，在内围控制上面啊 ，ISK 的规则上会相对宽容。在赛前呢，达米特仗着身高臂展占据优势，就特别的咄咄逼人。而且细心的观众发现，达米特所施展的拳法犹如鞭子有力，且范围极大。邱建良不得不与达米特拉开安全距离对峙，但是邱建良也因此失去了主动进攻的能力。不过邱建良并不会因为不能主动进攻而放弃抵抗，只要看到达米特有进攻的意图，邱建良也会立刻实施精准的防守反击，还以颜色。那其实你看他在整个比赛上，可能力量上或者是在这个其他方面呢，可能不如对手那么有优势，但是邱建良他的特点就在于自己的灵活，然后呢场上的应变能力强，是以及他的这个运动速度、移动速度非常的快，是这个让对手其实是很难受的。中段扫踢，达米特这场比赛用这种接腿的摔法，在比赛的规则里是允许的，但依然不会被判定入这个判定依据。对，但这个非常聪明，他用这样的方法能很好的打破邱建良的节奏。对，因为一旦邱建良按照他的节奏打舒服了，那达米特就不舒服了哈。相对来说，达米特占据的是稳健的这一部分，而邱建良占据的是灵活。比赛来到第二回合，邱建良已经很久没有参加职业比赛，自然在比赛中也有点不太适应，被压制着打。但是达米特不停进攻，只会导致邱建良适应比赛的能力加强。邱建良也在进一步的逼近达米特内围争夺比分。这时候达米特尽管使出浑身解数，都无法做到完全压制，甚至还面临被邱建良击倒读秒的风险。对，在这个要把体能留好。对，而且呢，在第一回当中，达米特倒是很好的利用了规则。哎，在这个，我觉得对邱建良来说，在技术上是一个盲区。踢到了，邱建良手放下的瞬间被踢到了。邱建良不要扛啊！这个达米特的硬度和力量是很好。你看，在身高臂展上啊，还是有吃亏的啊。而且我觉得，虽然达米特看起来跟邱建良维度差不多，但是感觉力量更大一些。当然了，邱建良打这个级别一直也不是靠这个绝对力量，对，也不是靠绝对力量。
我觉得邱建良主要他的战术上、战术的制定和执行上是有着超出常人的天赋和能力。而且其实邱建良在场上有很多这种灵光一现的这种打法，及时的应对。比赛进行到现在，邱建良已经开始逐步适应比赛节奏，不再是唯唯诺诺不敢主动进攻。相反，邱建良的猛攻猛打也让达米特失去了比赛主导权。对于邱建良而言，自己获胜的几率正在进一步增大。只要继续猛攻下去，一定可以将达米特击倒读秒，那样就可以捍卫自己的比赛荣誉。高位整到邱建良。达米特的在这场比赛里边，在点数上死咬着邱建良。对，别管怎么样，我要跟你的点数类似，就一定要找回来啊！一定要找回来，点数类似。对，漂亮。我们看扫踢以后，马上转身边拳。对，就是证明他这个意识非常的清楚。没错，又高位挂腿是在给对方形成一个习惯。邱建良要出别的招的。因为我觉得他比我们更清楚这个腿法的杀伤力并不强。对，所以这个呢是非常聪明的一种选择。我们一会儿来看看，就相当于布置了一个佯攻。他在此之前也做过这样的东西，这个在上面佯攻，突然出现这个打phủ拳，对，或者一直在低扫，突然出高扫腿。截拳打phủ。转身后摆，这是因为达米特往前冲了，对，所以没有踢到。比赛来到第3回合，达米特已经品尝到被邱建良暴揍的滋味，自然这回合的达米特开始变得唯唯诺诺。只要看到邱建良有逼近内围的意图，达米特都会选择孤颈缠抱，这也给邱建良的对峙环境造成了不小的麻烦。再让达米特这么消极搂抱下去，只会落得两败俱伤的余地。裁判也在随时观察一切，一旦达米特出现太消极的进攻，肯定会上前警告扣分。跳膝打到了。达米特箍颈或者抱腰以后马上顶膝，现在不太敢箍着一直待着了。对，而且动作一个带摔。看来 SKA 对于这个尺度把握，特别是这个裁判的尺度把握是箍颈消极防守是绝不允许。对但是更鼓励进攻。这个带摔非常明显。达米特是死箍着颈，跳膝漂亮！倒贴漂亮！摆拳连续高扫，邱建良开始暴击了。对，这转身后摆还没打到。达米特，邱建良对于达米特的搂抱动作异常的厌烦，甚至邱建良也变得逐渐愤怒起来，不停打出凶狠的招式，将达米特击倒才算解气。这也说明了达米特失去继续作战的能力，只能通过这种猥琐的打法拖延比赛时间，以免在回合铃声敲响之前被 KO 送走。再次轮摆，这会儿达米特找机会，对，已经且战且退了。所以这个达米特，邱建良应该是很好的一个机会，而且对手现在体能下降的很厉害，对，这个扛不住了，我觉得。动作开始变形，而且增加了自己的搂抱，选择搂抱了啊！邱建良冲过来，摆拳，跳膝。再次搂抱，感觉对手整个这个体能现在包括精气神都有点散了，对，已经到了极限了。对，最后公布比赛结果，邱建良实至名归，赢下了比赛最终胜利。大家认为邱建良本场比赛表现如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